名侦探深入杀人魔内心世界，发现那里竟然藏着一个巨婴。大家好，这里是科幻战舰，今天屁屁继续为大家带来加爱流酱的一千种死法。上集说到，小春在第二重井内找到了约翰沃克的真实身份，这个不断制造杀人魔的神秘人其实就是局长早濑普。鸣瓢和开动将小春从第二重井抽离后，三人一起回到了现实世界。分析组打算对局长发起搜查，不料局长却先发制人，将网箱女背后的飞鸟警目计放了出来。目击释放后变成了一部行走的造梦机器，被影响的警务人员纷纷陷入到梦境世界。几名分析组成员发现他们被带到了一片山谷，巨大的滚石正在向着他们袭来，没人知道梦境中死亡会是何种结局。鸣瓢那边正在等候分析组通知，没想到局长竟然亲自赶到，还开枪打伤了鸣瓢。他向几人解释了自己的动机，之所以制造了这么多起杀人魔事件，其实是为了巩固整个网箱女系统，让它成为调查犯罪的常规手段。相比起网箱女系统的巨大贡献，死几个人根本就算不上什么。说完之后，局长便饮弹自尽，同时将自己的意识接入了网箱女系统。鸣瓢几人意识到局长是想以名侦探的身份永远地活在井内世界，于是和小春一起进入网箱女，再次进入了井内世界。这一次的井内世界更像是一个母平台，井内布满了各式各样的面具，每张面具都代表着一口井。局长见鸣瓢和小春追了过来，捡起其中一张面具进入了面具里面的世界。鸣瓢和小春也紧随其后进入到了一个镜像世界，这个镜像世界应该是通往其他井内世界的中转站。通过镜像世界，局长将两人引进了小春井内，接着又将小春的真实身份告诉了他。由于真实记忆觉醒，小春井内刮起了巨大的风暴，眼看小春就要在风暴中迷失。此时开动却及时赶到，将小春从井内救了出来，两人重新回到面具世界。就在他们闲聊的时候，一只手枪却悄悄瞄准了小春，眼看小春就要遇难，开动却再次挺身而出，替小春挡下了子弹。这个射出子弹的人就是此前被警方逮捕的警波，他应该是在飞鸟警目击的影响下来到了面具世界。警博误杀开动之后，便捡起蜀田的面具进入了蜀田的井内世界。这一次他终于鼓起勇气想要靠近蜀田，然而还没等他上前，约翰沃克就从暗处现身杀死了他。这一对苦命鸳鸯终究是咫尺天涯。鸣瓢那边在小春的提示下找到了自己的那口井，他的真实记忆也就此唤醒。两人一番探查之后，成功来到了局长井内。局长的井是一片血海，里面有一个长相恐怖的巨婴。鸣瓢故意和局长打起嘴仗，吸引着他的注意力。小春则趁机朝局长发动偷袭，将局长整个活吞了下去。不过局长并未就此歇菜，由于他在现实中已经死亡，所以网像女会不断修复他在井内的数据，也就是说他在井内有着无限的再生能力。要怎样才能打败局长呢？这自然也难不到两位名侦探。小春和鸣瓢早已在七起杀人魔案件中找到了击败局长的方法。由于局长对七这个数字的痴迷，他总是会让杀人魔杀够七个人后被警方抓住，而他刚好也制造了七个这样的杀人魔，所以局长的潜意识里应该也会出现终结七个杀人魔的机制。小春和鸣瓢故意将局长引到开动井内，开动在那里隐藏了一台驾驶舱，鸣瓢用断手将局长摁在驾驶舱上。可怜我。小春则趁机启动程序，将局长投入了第二重井内。之后小春又毁掉了驾驶舱的抽离程序，这样局长就永远也出不来了。局长这边的麻烦到此便告一段落了，但是飞鸟井目记那边仍然没有解决。局长身份暴露后，百贵便被释放了出来。他和松岗来到警部大楼，发现网像女已经笼罩了整座大楼。百贵穿上防护服进入大楼寻找目记。为了维持意识清醒，警方给百贵注入了大量的化学药剂，这让百贵一度走到了死亡边缘。好在他最终还是撑了过来。苏醒之后，百贵在大楼中找到了目击，目击很清楚自己给周围人带来了噩梦。为了让周围人解脱，目击请求百贵送他上路，然而百贵却下不去手，最后目击只好自己扣动了扳机。できません。目击见大家都不愿下手杀他，只好回到了之前沉睡的地方。他将再次扮演起网像女的角色，直到有人能将他从永远的噩梦中解放出来。
木纪重新沉睡之后，警员全都苏醒过来，局长的身份最终被查明，网香女的秘密则再次被隐藏起来，分析组回归了正常状态，明瓢和小春也再次扮演起名侦探的角色，开始解密一个又一个案件，整个故事到这里便画上了句号。异度侵入是今年播出的一部神番，其中的科幻设定有着严格的精神分析理论基础，仅作为代表潜意识世界的时空里面出现的所有事物都是有着现实缘由和人物的现实经历息息相关的，所以每一次逻辑缜密的探案过程其实都是一次对于人物性格的探寻，这样全篇有了非同一般的深度，同时也出现了许多让人难忘的角色。在仇恨中堕落为杀人魔杀手的明瓢，年龄不小而又稚气未脱的天才少女小春，亦正亦邪扮猪吃老虎的开动，为了野心草菅人命的约翰沃克，勇敢坚毅富有同情心的百贵，明察秋毫成熟老练的松岗，即使被绑架依然积极乐观的菊池，为了爱人甘当工具人的薯田，心理扭曲而无法与爱人靠近的景波，还有最惹人怜惜的加爱流将，每个人物的背后几乎都藏着让人或悲泣或痛恨的故事，整个剧集的信息量非常之大，而且往往是环环相扣，首尾相连，可能正是这种极度烧脑的属性成就了他的口碑，同时也限制了他的受众。整个系列解说做下来耗费了很大的气力，有缺失的、遗憾的、讲错的地方，还望大家多多包涵，也欢迎大家指正批评。要是嫌分级不过瘾的小伙伴，现在可以把合集找来一口气看完啦，这绝对是一部即使重看也不会觉得无聊的神番。好啦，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看在 PP 做节目这么辛苦的份上，大家可不可以长按下方点赞，给 PP 赏一个一键三连呢？要是更关注一波就更好了。这里是科幻战舰，我是爱你们的 PP， 我们下期再见。